勇士客场大胜森林狼。之前我们就说，嘴哥一旦回老家打狼，那毫无疑问就会爆发。所以今天一上来第一个回合就是嘴哥空接隔扣戈贝尔，整体的勇士第一节就打出了非常高效的进攻表现。第一节得了47分，基本上这比赛一节花。虽然说最后时刻森林狼队可能利用勇士队最后时刻的松懈，把比分追到10分左右，那水花兄弟一人一个3分，把比赛就带走了。其实这场比赛，嘴哥别看咱们之前说要爆发啊，但是确实大部分时候比赛的分差过大，比赛是那种将近花掉的局面，所以嘴哥这场比赛只打了31分钟，只拿了17分，接近自己平时的场均得分。而且嘴哥在有一个突破的时候有一点小崴脚，还有一次和唐斯的碰撞把唐斯差点给撞伤了。所以嘴哥一看，那差不多就收了就得了，因为这比赛拿下问题也不大。同时库里这场比赛也不算发挥特别好，只拿到了25分，因为确实从第一节库里和嘴哥基本上拿到了自己全场得分的1半以上，因为整场比赛跟我们之前说的没有太大的比赛强度，勇士得分犹如探囊取物。尤其库里面对对方这2个高大中锋，他根本就防不出来。军训这个词儿怎么来的？那就是从库里打戈贝尔这儿开始来的。想让你立正，你就得立正；想让你少席，你就得少席。那想让你上夹击，你就得被迫去夹击库里。所以这场比赛确实库里用自己做饵，给自己造成了很多的失误。这场比赛库里有一点准4双的那个感觉，但是同时呢，确实由于库里一人超强的库有引力，把全队都带动起来了，甚至说追梦格林今天的得分都将近能得20分。别看库里本人的命中率相对偏低，只有40%出头，但是勇士全队的命中率在库有引力的带领下确实非常的高，尤其是2分球勇士的命中率达到了75%。而勇士其实这场比赛防守强度也并不算太大，但是森林狼队由于你自己还没打明白了，同时由于2大中锋的存在，我们常说把爱德华兹就给害死了，所以造成了爱德华兹只能飘在外面去飙3分。虽然有些时候当比分落后的比较多的时候，能够通过爱德华兹这种强行续命，但是总体而言打不出自己的比赛特点。同时这场比赛森林狼队另一个亮点呢是替补席上上来的诺贝尔，也是在森林狼队落后最多的那个时候靠他一个人的比较不合理的外线强投3分幸运命中。所以整体而言森林狼队在目前卫冕冠军勇士队面前确实不值一提，而且他明显阵中最有用的一个点麦克丹尼尔斯，这也是他移动能力最强的一个锋线。那这场比赛他没打，基本上森林狼队没有办法面对勇士如潮水一般的进攻。同时普尔也如我们之前预期那样手感继续的回升，这场比赛普尔得分勇士队内第2高，仅次于库里，当然也有一部分是最后第4节垃圾时间刷分刷出来的。但是总而言之，咱们还是应该看一些积极的方面，尽管普尔身上还是有一些防守方面的不足，你比如说经常背对防守球员啊，让人家一步就过什么的。但是确实普尔今天坚决攻的时候，面对对方移动能力不强的大中锋，那确实普尔在进攻端是很有存在感的。所以我们也是希望普尔保持现在这种自信，用自己的进攻改变对方防守之后带出来的这种助攻是更加有效的，好过于他经常原地指挥交通那种瞎传犹豫那种瞎组织。所以整体勇士展现出来的化学反应是不错的，而且我们之前说的普尔和迪文钦佐之间的这个化学反应，这场比赛明显比上一场比赛就更好。那迪文钦佐今天又投中了更多的3分球，所以勇士队现在替补席上迪文钦佐更加的稳定了。同时另一位新援贾格林现在吃饼也是越来越得吃得喝。库明加虽然还是有一些失误，或者说站位的时候防守端经验不足，但是由于最近他位置上经常出现在4、5号位上，那他的副作用相对而言是比较少的。同时他经常和库里同时出现在场上，那他的正向作用也是经常被凸显出来的。所以目前科尔对于目前的这些轮换球员的安排，我觉得已经渐渐的用明白了。勇士基本上已经拿出一个9到10人的轮换是可用的，同时把主力阵容拆开，嘴哥和格林搭档着普尔打第2阵容，同时汤普森现在也已经能够站出来了，跟上一场比赛一样，在第3节、第4节，汤普森果断的命中几个3分，一下把场面稳定住了。所以勇士队现在已经渐渐的重新回到了争冠的正轨。但是要说问题也是有的，就是勇士队他赢多了之后又打顺了之后，
容引浪，以及库里本人从失误这方面控制的不是很理想。这场比赛库里失误达到了7次，有一些是由于脚底下比较碎被裁判严抓吹的走步，还有一些是强行去找队友，造成了一些传球失误，还有一些是库里明明在场下要给场上的队员加油鼓劲儿，那吃到的技术犯规，这些情况我认为今后尽量还是要避免。同时下一场比赛还是客场作战，那考虑到勇士这个赛季的客场胜率，我觉得下一场比赛客场再赢不太容易了，而且考虑到对手是现在极有可能和库里来争夺得分王和 MVP 的东契奇，那勇士队结合了今天这比赛赢完之后心情比较舒畅，那容易浪适当的放缓一下脚步也是可以接受的。你像库里和嘴哥，我觉得从这场比赛的比赛过程来看，被对方缠的都挺累的，而且身体上我总感觉有一点要亮黄灯的迹象。那考虑到如今的比赛刚刚打了20多场，那没有必要把弦拉得太晚，因为胜率现在已经回来了，即便再输一场，胜率也依然能维持到50%。好，感谢收看本期节目，我是张秋实，喜欢的朋友别忘了点赞加关注。